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馋猫探店。馋猫现在在大山东济宁市，以前在徐州呢吃过一种小吃叫做烙馍，有烙馍卷、烙馍。现在我在济宁呢，我要去吃当地很有特色一个叫做撞馍，跟我一起去看看吧。一家撞馍，我买点撞馍，大姐。怎么卖的呀？这个4.5块一斤吗？还是？哦，好硬啊！这个。太大了吧？夹起来。好呀。能给切成几个小圆的吗？是直接这样吃的？好的这是传说中的撞馍。这个撞馍非常非常大，这么大一个4块钱，很厚实的这个料也不给切，老板娘还是挺横的。还想拍一下，她说啊，现在做完了，你拍什么？又不是偷袭。还是很好吃的，这个硬硬的。刚才看到是在羊肉汤店看到有的那个大馍的这个撞馍的嘴来吃。这个叫什么呀？这叫撞馍，也是当地的哈。啊，对。好了，本期探店到此结束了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他不知道你是干什么的哈。他可能是有秘方，怕你拍他的秘方。对。